如果你在野外遇到这种小水塘，可千万别错过，因为里面可能生存着一批神秘鱼类。鲍比只是随便抛下一钩，下一秒就钓到了一条磁鲷鱼。虽然这条鱼颜值不太高，但鲍比认为水塘内肯定还有更多的观赏鱼类，于是抓紧对着水塘甩下了第二钩。几乎是在鱼钩入水的一瞬间，水里的大鱼就咬住了鱼饵。很快，一条更大的磁鲷鱼就被钓了上来，连续2钩都钓到了好货。鲍比坚信这个水塘内的鱼货绝对超过他的想象。果然，下一钩刚抛下就让他尖叫起来。看来鱼钩这次又中毒了。激动的鲍比拿来网兜，冲着水里的大鱼就猛抄了下去。等回到岸上后，一条超大的花猫鲶鱼就出现在网中。这条鱼光从体型上看就知道绝对是这片水域的霸主，并且这种鱼在市场上的售价也不便宜。鲍比根本没想到这么偏僻的小水塘竟然能有如此好货。这个水塘内还有多少意想不到的宝贝，鲍比想想都觉得激动。为了抓到更多的鱼货，鲍比还专门回家找了4个捕鱼陷阱，然后马不停蹄地将它们扔在了水塘的不同位置。将捕鱼笼安置好后，鲍比直接拿出大网就撒了下去。本来以为第一网撒的并不好，